各位歡迎收睇午間新聞。各區全國人大代表選舉會議舉行第一次全體會議，公布選舉安排。全國人大常委會副委員長王晨提及對選舉的意見，他又說澳門回歸之後，中央全面管治權得到有效落實。澳區全國人大代表選舉會議在東亞運體育館舉行第一次全體會議，全國政協副主席何厚華、行政長官崔世安亦都有出席。全國人大常委會副委員長王晨講解選舉規定和意見。澳門回歸祖國十八年來，中央全面管治權有效落實，特別行政區高度自治權得到充分保障，行政主導體制運行良好，經濟快速增長，居民生活持續改善，社會大局和諧穩定。王晨又話：颱風天鴿襲澳期間，中央政府應請求首次決定出動駐澳部隊協助救災，贏得澳門同胞高度讚譽，增強了國家向心力和凝聚力。王晨話：國家好，澳門會更加好，保持香港和澳門長期繁榮穩定是實現中華民族偉大復興的必然要求，澳門同胞要同祖國人民共同承擔民族復興的歷史責任。會議亦都通過了上個月中由第十二屆全國人大常委會委員長會議提名的十一人澳區人大選舉會議主席團成員名單，行政長官崔世安擔任主席團常務主席，梁慶廷擔任主席團新聞發言人，成員還包括馬友禮、劉卓華、李佩林、楊俊文、何厚華、何一成、黃顯輝、曹其珍和廖澤雲。提名期之後，主席團會再召開會議決定候選人的名單，去到第二次的會議就會投票選舉了。主席團的第三次會議之後將會公告結果，等資格審查委員會確認之後就會公布十二名澳區人大代表的名單。澳廣視記者劉成報導。